日本在二次大战的时候征召了大量的慰安妇，大部分的妇女都是被拐骗、被强迫的。傅园慧为了重现当年历史，特别邀请韩国艺术家举办慰安妇招募展，现场有受害阿嬷的口述历史，还重建当年的慰安所，希望政府能够更加重视这个议题。门口写着详细的规定，甚至还有庆祝胜利的字样。妇女救援基金会重现当年慰安妇的居住场所，窗户上还播映出全世界第一间慰安所的样貌。我们希望观众能够进来之后，透过这样的一个影像，也透过这样的一个体会，能够尝试的去感受被害人他们的一个心情。艺术家李昌珍用5年搜集7个国家的慰安妇资料，并访问当年的受害者，用口述历史的方式保留当年的血泪。这个展览已经在韩国、香港、德国以及美国展出，傅园慧特地邀请他来台湾展览。抓起啊，一个看哎，都是一样笑吼，安尼生啊，这都安尼啊，阮都大家都在那边哭安尼吼，无影无食啊，拢共骗来安尼生。老太太亲口谈当年的过程，他们每天被迫接受50到100名军人，每天等待他们的都是绝望。她说再也不想发生战争了。希望透过这样艺术的呈现，让大家重新认识这个议题，同时也希望像这样的一个妇女受暴的一个状况，在我们现在生活跟世界当中可以不要再发生。目前部分国家已经开始进行资料的保存，但台湾还是靠着傅园慧独自进行。执行长说，希望政府能够协助搜集资料，让历史告诉我们当年犯下的错。